3月31日晚，张国立跟博晒出5张自己的自拍及表情包，以庆祝粉丝破百万。每一张表情包都堪称经典，有委屈状的，有一脸蒙圈的，还有满脸点点依旧认真自拍的，每一张都是笑点。国立叔还自我调侃道：“必须庆祝喝一杯，100万啊，全是活的。”那为啥人气不低的他粉丝这么少？张国立说的一句全是活的道破玄机，一些明星的粉丝质量确实值得推敲。为此网友们纷纷感叹，哈哈哈，最后一张表情好委屈啊，我们都是活跃的小粉丝，我是活的，抓我啊。